那接下来就是我要把那个荧幕稍微关一下，也就是说，一样是在私密对话的这个区块啊，我们接下来看到的就是艺术的复制品。我们刚刚上一节讲的是什么？是艺术的不同的角度，你要从不同角度去看待，它是用立体派。这个是艺术的复制品，这个作者叫做玛格丽特，然后他的作品画出来，他的名称叫做“你看到的不是烟斗”，请问，那你看到的是什么？烟斗，烟斗。这个艺术家非常有名，非常特别吧？那他不是烟斗，那他是什么？哦，高跟鞋啊。它是烟斗，但是你会发现这烟斗可以用吗？不行，因为它是一张画，所以他认为不能用的东西就不是烟斗，它没有存在这个现成物。所以你会发现想法是不是不一样？那接下来是这个，他一样画了一颗苹果，超像苹果的，然后他说这不是苹果，艺术家蛮神奇的。所以你可以发现，他认为这只是线条色彩的假象，它并不是一颗真正可以吃的苹果。所以你可以发现他其实把你的想法完全颠覆掉了。像是说，老师要我们画某一个花瓶，结果你名称叫做这不是花瓶，但是你在画花瓶。所以你会发现，他会开始重新指引你的角度。这边有12颗，好，那个猜中的要加分，好不好？请问我是先从哪一颗复制出来的？猜得到吗？都一样。是有都一样。请问你复制第一张跟复制100张一样吗？一样啊。那请问有怎么分呢？怎么分？对啊，你们复制，你要说1号传给2号，或者是1号公开传，然后大家都上去抠下来一个，全班有40份。那请问哪一张才是最真的？原始的、最老的。那你怎么知道哪一张是最老的？有看那个日期的。日期？看哪个加修改日期？是吗？你看得出来哪一个是真的吗？或者是哪一个是最早的？这个最早的吗？看哪张最旧啊？这张是真的。哪一张最旧？怎么看？看哪一张被咬了一口？好像是今天。小孩子今天，请问哪一个是真的？对，哪一个是最早的？里面有真的吗？有，是从其中一颗复制出来的。对，拍的。没有，我看得出来啊，复制化不是，可是现在是图片啊。复制化怎样？复制化是一起出来的，这是同一天复制的，同一个时间复制的，但是不同秒、不同分复制的，可能这个多了几秒这样，看不出来。我们这个时代就是这种时代，复制时代，所以你网络上你根本搞不清楚到底哪一张是真的，或者这张作品到底是最早是出自于哪里，你知道吗？不知道。像这个也是，我这边不是有引用那个网址吗？我也在怀疑说这个真的是他的吗？因为可能是他播上去，但是因为我找到他的东西去看，就像各位你看那个 Facebook 一样的道理，你是不是看到别人传讯息？那他是最早的吗？不知道哦。这颗是真的假的？如果按照那个玛格丽特说法，这不是真的，这不是苹果。因为这是一张图片，它是同一片。就像那个，我今天把我自己拍了一张那个画像之后，然后我这边说，这不是红照生，这个是照片，是不是？不知道。但是我们在讨论一个概念，就是说，你可以想到，就是这个东西是存在的，这个东西也存在，两个东西都是苹果，但是你会发现，这是可以吃的苹果，这是可以用的苹果，这样理解吗？所以你会去思考几个概念，你的生命的价值到底会出现在哪里？那像这也是一样。那有学者提到，就是说你会看到的东西是不一样的概念哦，所以他看到的是不是少了什么真实感啊，还是什么？大家问一下同学，请问这2颗你觉得有差吗？有差。差在哪里？比较大，有比较大，真的哦。比较大，角度为主。没有，真的比较大。还是我复制的时候复制比较大？应该是复制比较大。其实一样，我们通常都认为右边比较大，因为你是从右边去看待东西。右边。那这个也是一样，蔡国强，他复制了很多那个狼的形态，然后去撞墙，但是他做一个静止动作，他做了一个复制的作品。
你可以发现它慢慢把那条做下去，那这些都是真的还是假的？假的。但是它模仿那个生命的状况了，所以我刚刚就问几个同学说，你觉得生命最重要的价值在哪里？你可以复制别人的生命吗？可以吗？马上问一下，你以后想做什么？随便，几乎是没有方向的。不知道。乞丐是职业吗？工程师这个比较明确吧，所以你可以发现，那个不知道跟知道的状况是不一样。但是这个有好坏之分吗？没有。几乎没有。你不能说，我做这个就觉得是比较好，事实上是不见得。那你可以发现这个是在课本第3页，你可以翻到课本第3页，这是录像的什么小片段？他当时把艺术的概念重新做一个诠释，所以你可以发现他做什么动作，他就把它搬到展览场上面，然后写上那个录像，然后写上1917年，然后造成当时很大的状况，就是因为这个艺术家呢受不了当时的艺术状态，所以他重新创造你的概念。那其实跟你的生命是一样的，你是不是有做你自己想做的，还是说你觉得人生的价值是不一样？事实上这个是重新拼贴。我们刚刚介绍的不是请你用不同角度去画吗？这个第二个作业是请你用不同的东西去拼贴一件作品，这是美琪拼贴出来的。这个嘞，报纸这个。动物的。那我们这个作业就要请你回去拼出你的人像，那人像不一定是你的画像，你可以拼不同的，只要它是人像就可以。那我们想看一下它有什么不一样。那像这个艺术家就更神奇了。这个艺术家是他把旧的照片跟新的照片做拼贴，然后把它剪起来，你就知道这难度多高了。他要必须刚好找到旧的。底部这旧的照片刚好是这个角度，新的女生的角度也刚好这个角度，然后把它剪下来，然后贴上去，这个也是玛丽莲梦露的样子，然后贴上另外一个那个明星的作品啊，像这个也是奥黛丽·赫本跟最后新的，所以你看几乎好超像的，你就知道难度多高，像这个也是，这个比较像，这个比较像。这几乎看不出破绽。真猫哦，对啊，但是你会发现它还是不一样，因为头发的位置不一样。但是你会发现它的拼贴状况是这样子。那我们这个单元就是说，你可不可以用不同的东西去把它拼贴出来？就算你像这样做也可以，它不一定是那个蓝色的衣服，对，所以你会发现，对，就这一块颜色了，所以你会发现这个艺术家他做的这样子。这样可以理解吗？好，那我剩下的时间就要给各位进行那个人像的部分，好不好？那个摄影机停了。